网吧。您那会儿去网吧吗？嗯，不去。哇，好凉快。哦，是你啊。嗨。真的是你来了。今天看你的德云断线。哎，你们是拍这个吧？今天晚上有啊。你们为什么星期五没更新呢？今天第四期。今天第四期啊，是今晚更新的，但是上个礼拜的星期五没有更新。对对对，哇，对对对，你这么了解？我天天在等着这个时候看，但是上个礼拜没有啊。对对对，星期天更新的，更新两个。是是是，还可以，你们节目挺好看的。谢谢谢谢谢谢，你们找一个打游戏的跟人家聊会儿呗。好啊，哥，都挺忙的。感觉好熟悉，好好像在见过呀。我们好像在哪儿见过。我们俩同学。不是啊。你在哪儿上的学？我记得我在电视上好像看过你。在哪儿？在哪儿看过我？相声。相声。对。你不可能，我是歌手。我。岳云鹏，岳云鹏太孙子了，你，啊是，就是你，为什么不在家里打？是谁啊？刚才弹幕，不会真是小岳岳吧？哦，他戴着耳机呢，哥。对对对。揪月亮，揪月亮是谁？哪一个揪月亮？那不那个揪月亮吗？啊，是我朋友。你朋友吗？对，我可以跟他对话吗？可以。能听到吗？揪月亮你好，我听你的声音，我可以猜一下你的年龄吗？你今年17岁，我感觉像是二十七，这就差出10岁。哦，我跟他聊吧。哎，揪月亮，哎，你听得出来我是谁吗？我于谦，我不是于谦。你玩吧啊，我叫王九龙啊，哎，拜拜，嗯，哎，哎，好好好，我不是于谦，我怎么我就是于谦老师？一会儿能不能答应我们件事儿？说，一会儿你玩的差不多了，咱们起来活动活动，可以，好不好？咱这个劳逸结合，是这个吧？是，哦，这还真都离得不远。哦，哥，来了，来了，那边来，你们仨赶紧统计一下，完成任务。什么任务？找4名玩游戏超过1个小时的顾客，与顾客一起完成卡片上的系列动作即可成功。哥们儿，跟我们玩会儿。小哥，快快来点。小哥，跟我们玩会儿。小哥，哥们儿，哎，起来玩会儿。玩会儿。来，好好，哥们儿。可以。来，我叫您。我叫他，我来来来来，这样啊。哎，来。这样。很简单。来吧。好，成功了。第二个动作。大音牺牲。好样的，我跟你说，要不然总在电脑椅上坐着，你容易啊，容易造成我这大肚子，你知道吗？这样锻炼一下，对你的身体都是有好处的。口吐芬芳，血红啊，芬芳，这个口吐芬芳，给这小哥哥一个镜头，这小哥太逗了，来，口吐芬芳，来，口吐芬芳，口吐芬芳。来这个，鞠礼立正，来，手起来。手起来，这边扣这边脚，往前迈，往前迈，举，往前举。据理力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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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站站站站。对牛弹琴，对牛弹琴。哎，好，棒极了，群英荟萃，这是。在最后一个了，这就完成任务了。来，接着可以去推塔了。飞马，飞马，棒极了。我有个镜头。有，太有了。那行，没问题。我们每期追啊，镜头都在这儿。放心吧，这期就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有镜头很多。谢谢谢谢，烧饼哥是吧？我不叫烧饼，我叫张鹤伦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哥们儿，来，那个玩游戏要注意啊，要注意这劳逸结合。十个钢镚给谁？谁先说到狱？好。什么？谁先摸到我的头？你们人先摸到的，跟了我半天了。谁跟了半天呀、啊，哥？你跟了我半天了啊？对呀、啊，我哎，刚才咱在那边，我是不是先摸你？您说晚了，兄弟。但是我公平，
公平，这公平对吧？不，别哥，我咱一开始咱一块来的，哥。这样，我给你仨，他四个，你俩一人仨。哎，对，这可以了。哎、啊，行，你也仨，行。啊，十个钢镚儿，好，我们去下个点，走。我得跟四哥打电话啊。喂，我马上就到，我骑着电瓶风驰电掣。你跟谁在一块呢？你九男啊？四哥已经被我拴在一个服装城了。好，你找我来吧。我现在我也刚解禁，我在这个南头古城。你别在南头，你就在天涯海角，我也去接你去，知道吗？行。头九哥八个那感情怎么体现呢？不就这时候体现吗？啊，剩下都冷板凳呢，大男光顾着赢游戏了，这时候就得九男救九娘去啊。这个摄像大哥还没跟着我，我只能自拍了。我这刚给摄像大哥呀打完电话，让摄像大哥过来接我来，我说或过来追我来，然后我给他发了个位置，我给他打完电话，然后要不一会儿他都不知道我在哪儿啊，我得拍呀，好不容易录一回节目，别光傻骑电瓶没镜头啊。等着吧，等着追我来。来了，等你半天了，开始了，出发了啊！救老周去，救老周，老周，我们来了，老周。我们得打汽车是吧？打汽车，咱们在哪儿坐呢？那后边有一辆空车，哎，可以吗？走了。都这个点都交班了。哇，这点交班了怎么办？师傅能打车吗？啊，可以啊，走吧。谢谢您、啊、谢谢您。嘿，太好了，太感谢了，真不好意思打扰您了。我们这录节目实在打不着车了，去下一个点。怎么走了？上泰服装城。您不着急吧哈？没啥事，已经下班了。好嘞，好嘞，感谢。太感谢了。录的啥节目啊？德云社，您知道吗？我们录了一个节目叫德云逗笑社，您听过吗？没听过。您德云社您都认识谁啊？郭德纲可不用说了，于谦不用说了，啊，郭麒麟、岳云鹏不用说了，烧饼您认识吗？不认识啊，因为我们广东人看这个少，看这个二人转或者看这个叫做你们这叫什么？这个我们这叫这个系列的叫相声。相声，对，我们比较少听。少听。啊、对。其实还是挺可乐的。你们这节目是会在哪个平台播放？腾讯。我是腾讯的那个 VIP。好家伙 ，VIP 好久了。哎呦，我们好多年了。好嘛，腾讯开屏应该有我们呀。你还会开屏呢？我们能送人一张票吗？那个师傅，您明天有时间吗？师傅，您明天有时间吗？怎么了？就是我们其实这个每场录制都会有一个演出嘛。然后我们也没有什么可以报答您的，您没事没事，咱们小忙而已。没有，我们如果说明天您有时间，我们愿意让您去听我们相声。是因为您不也没怎么听过吗？我们这不也是拉拢一个这个忠实的观众吗？可以啊，我们一人一个，好不好？师傅，这是我们的票，谢谢您今天一路。好，谢谢。对，您回头。德云逗笑社。